他有多佛吗？你看他的自我介绍就知道了。大家好，我是养生啊，性格啊，都是一个很佛的人。子怡的第一印象其实有一点，比较不说话，害羞内敛。但认识久了之后呢，就知道他是个疯子。他只要听到音乐，然后他没睡觉的时候，就是可能，长时间没睡觉，该睡觉时间没睡觉，然后隔天起来啊，就会变得就是精神状况不太好，这样亢奋。偶练的时候第一面见到他，然后就感觉有一种特别酷的感觉，有一种。就像别人说我一样，有种很高冷的那种感觉。接触久了以后，没发现他是一个特别暖心的 boy， 跳舞又好，然后 rap 也好。然后当时的时候是作为一个就是很想成为他一样的那种很帅气的那种 b boy 啊，就是很帅。我们刚刚见到他的第一天，他就一直在那边跳舞，你知道吗？因为我们那时候100个人聚在一个房间里面，然后他就一直在那边跳舞。这个人呢，就是平常把自己盯得太那个。太紧了，然后我就一直在试图去引诱他背后那个真正的灵魂。子怡是一个很自律的人，看他的饮食啊，然后看他整个人的状态就知道，我觉得很好。对，在我们团体来讲的话，这是一个必不可少的一个元素。我对他的初印象就是那时候 PPAP 的时候，他好认真，因为我当时生病嘛，然后他每天都在好认真在练习。刚开始感觉是一个高冷的人，不是很高冷，就是感觉很害羞。很腼腆的一个男生，但后面就发现其实他有内心那种闷骚的那种小心思。对，其实他给大家一直以来都是那种特别安静的一个人，越来越熟以后发现其实他私底下很开，可能大家会一直以来会觉得我是那种最嗨的那个人，其实不是，子怡是从头到尾就没有停下来过，就用不完的体力。他一直都在保健，保健品就因为他本人啊，他应该会有很多的一个他专门用的一套系列，以及他可能正在尝试的一套系列。就是我每天在吃的一种保健的药，就是他推荐我买的。因为在美国的时候，保护我的肝呐、因为熬夜嘛。他一直都在用他的保健品，但是好像像我这种的话，一般就不是不太保健。我可能最近不舒服，他私底下都会说，哎，我这里有那个什么什么，你来试试看。Bro， 你直接给你否了呀 ，Bro。其实我不太行，我真的不太行，有点难对我来说。第一个动作，子怡手哎都背下来了，然后这第一个，然后呢第二个，第三个 ，I see man B O G I E， 像巴比龙一样具有的吸引力。我真的做不到。这就是 B O G I E 王子毅，你们的欢呼是我的兴奋剂，不是？是这个？什么叫撩妹黑呢？就我觉得吧，最不会撩的才是最高级的撩。我觉得子毅是确实就像你们说的一样，子毅可能就是不会去说很多，但是子毅默默做很多。然后呢，我觉得他其实不懂。但是他就是，其实不经意的表现会让人觉得他很撩，然后很帅，做事情和说话就有一种大人的样子，就让我很羡慕。然后我就想保持那种高冷的形象，但是一直没有保持下去。其实我觉得哦，撩妹这种东西，你如果很会，就不好玩，就是要不会。他就是干撩啊，硬生生的撩啊，可能长得太帅了，就是不撩都会上钩那一种。今天是我 Big Bro 布衣的生日，祝你生日快乐。然后也知道布衣其实最近也很认真的在做音乐，有时候我们也会交流。希望布衣今后在音乐的道路上走得越来越好，因为他也是特别的喜欢音乐，热爱舞台。我的王子毅，你呢即将要22岁，除了祝你22岁身体健康平安，我还要祝你的这个脸这个。肌肤哦，更加的年轻。希望你在22岁之后呢，事业能够更加的顺利。无论你做什么，在哪里，然后干什么，然后身体永远都是第一的。子怡最重视的人就是兄弟和家人，我觉得那也希望他的家人能够平平安安的，这也是子怡最开心的。子怡的新歌不是要出了吗？我肯定会
去尽全力去支持子毅的新歌，还有他新的作品。然后呢，希望我们兄弟能够一直做下去，一直开开心心的，就是最好。哎呦，我去了！大家好，我是 Justin Justin 黄明浩，我在这里祝我的 Bro B O O G I E 王子毅 H A P P Y B I R T H D A Y Happy Birthday， 耶、yeah ！希望他能成为中国的 Migos。他其实是个很幽默的人，最近你们就看到子毅他越来越对跌破大家眼镜一样，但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开始。祝王子毅22岁生日快乐，开心最重要，每天都要开开心心，这是最重要，付出多少就一定会回报多少，就希望他可以开心过每一天。祝你生日快乐，子毅永争第一，1234567，第一子毅特别立体，1234567，让你很感动，就 freestyle 了一段献给你，继续坚持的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希望有机会能够跟你一起合作，祝你22岁能实现自己的目标，实现自己的理想。就是他身材很好，然后可能因为一些条件的束缚，就很少机会给大家展现到他身材的部分，我觉得以后有机会的话就可以。王子毅生日快乐。他对我来说就是一直都很神圣，不管是第一次踏上舞台，还是有这么多次舞台的经验之后，其实舞台对我来说依旧是很新鲜的，每次都很渴望站上舞台。最近准备了一首歌，也拍一支 MV， 然后这个是作为一个对粉丝的千万福利。还有沈老师在7/3，就是我的生日，每天会放出来，是我第一次尝试一种风格，而且其实对自己也是一次挑战，是一首全英文歌曲。